USB 充電器連線套裝 Ample K1 Lightning， 適用於蘋果 iPad、iPhone 以及 iPod 系列產品。USB 充電器連線套裝係一個2合1嘅充電組合，通過蘋果官方 MFI 認證，符合蘋果產品要求。套裝包括一個 USB 充電器以及一條 Lightning 傳輸充電線。USB 充電器係一個高電力輸出嘅充電器，可以提供 2.4A 12W 嘅電量。使用充電器之前，先將插頭安裝到充電器上，並確保已經安全鎖上。然後將充電器連接到牆上嘅電源輸出，電源顯示燈就會着起，表示充電器可以使用。2.4A 嘅 USB 充電器可以為 iPad 全速充電，同時可以為 iPad mini、iPhone 以及 iPod 系列嘅產品充電。要更換或者移除插頭，只要用硬幣扭開安全鎖，再攞出插頭就可以啦。USB 充電器亦可以連接到一般嘅 C7 電源線上使用，靈活性大大提高。Lightning 傳輸充電線係專為蘋果產品而設嘅1米長 USB 線，同蘋果原裝嘅傳輸線一樣，能夠提供穩定嘅數據以及電力傳輸。佢亦可以接駁到電腦以及一般嘅便攜充電器上使用。Captus www.captus.com